非常的谢谢啊。好，我们听内时间有限，等一下我们想至少留3个提问或者感想发表。麦导，我们演到第5周了，这一路来你也跑了几十场的映后 Q&A， 有没有什么跟当初刚上映时候不同的心情想跟大家分享的？当初上映的时候，像王师啊师兄哦，就是排到12月，当然这是因为很赶的关系，排到12月。我们在想说，到底能不能跨年？可是就因为那时候强片很多啊。可是，在大家的支持之下，竟然跨过了2019，到了2020年，我们突破少林寺18铜人。对，因为当年有那个时候那一天有18部新片上映。对，然后都是枪片，《星际大战》啊、叶问啊，很多很多的片子哦，所以能够跨越到2020，我觉得非常的欣慰，那也觉得哇，不容易啊。那甚至我们现在要变贺岁片啊，我想大家的努力一定可以让它过这个过年哦。那我觉得到最近我非常欣慰、很高兴，就是说现在很多的学校，老师带着学生，让爸爸妈妈带着小朋友一直来戏院，然后包场的特别多。我相信这个口碑是有传开了。那我觉得希望能够让这口碑继续传下去，就靠各位了。如果觉得片子真的不错呢，可以推荐给其他的人、其他的老师啊、父母，然后带小朋友一起到戏院来看这个台湾黑熊。那至少我们可以认识台湾黑熊，那也认识台湾黑熊面临什么样的困境，那也可以看到我们台湾美丽的风景。所以总归一句，在这边还是非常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好，我们工商一下哈，大家不要以为包场很难哦，包场有30几个人、40几个人听都可以包，所以有包场需求可以在 MIT 粉丝页，我们都有留包场的信箱或者是电话，可以洽询我们的工作人员。因为我们知道很多小朋友17号才期末考完，所以真的还有包场需求，随时找我们。好，来，我们有没有朋友有看完电影的问题或心得要分享给麦导跟熊吉拉的？有赠品哦，来，赶快听那些，来那边那位小姐戴帽子的，对，直接站起来。好，我们直接讲好不好？大声一点，来，请。我很喜欢这部片，可是为什么没有英文翻译？因为我想要带外国朋友来看。好的。好，现在英文正在翻译中，很快就会有英文版的。那我相信就可以再跟国外人士啊，甚至我们到国外去播映都有可能。我就看师兄的努力了。是，好，对，因为简单说明一下，因为之前麦导每个礼拜都还要上山拍 MIT 台湾志，还要再做后期，所以其实整个电影后期跟电视的制作是完全撞在一起。那我们就想说，先服务台湾本地的观众，所以先做中文字幕，英文字幕热腾腾的正在翻译当中。好，还有没有？来，请。我想请问一下麦导，就是这部片前后大概你们从开始筹备到现在前后大概花了多久？多少的人力，还有多少的 project， 还有那个 budget？ 好，谢谢。前后从2008开始拍摄到2019年，其实我们到现在自动相机都还在山上，是还没有终止的，还持续在记录哦。那从电影这样推出的话，2019，所以前后是11个年头。然后我想这经费花费是无法去估计的，很长，所以我们也没有一个很清楚把它量化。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说，台湾黑熊这种保育它是无价的。我觉得对我们来讲，我们刚在很多报道都有讲，我们至少没有让这个房子把它拍卖掉哈，因为很多做纪录片他们都要卖房子吃泡面。那我想我们有很多的人帮忙，然后有很多的企业，然后关心我们，然后有跟我们相同的理念，在我们比较艰困的时候，也都有大力的赞助哦。各位看到那个片尾的很多企业，然后就支持我们持续拍摄下去。真的是，我想一部片子能够成功，不是1个2个人可以完成的，真的是要很多人的能量，很多社会企业的资源才能够完成。所以真的是非常谢谢大家的支持。是，请大家踊跃去办玉山银行的信用卡真的帮我们非常多，谢谢。好，我们再来剩一个问题，这边有没有？刚都是这边有没有？这边没有，这边都比较沉默，这边好，来，请这位先生。DVD 来，这个播完以后就会制作出来了。我想后续会有 DVD， 会有公播，可能我们也可以有计划的去台湾各地偏乡的小学学校去跟大家分享。我想这未来我们的工作还会持续
下去哦。不管说戏院下片呢，我们未来还是会推展到台湾的各地，所以还是希望大家口耳相传，帮我们推广一下，谢谢。谢谢。好，因为下一场要开始1年了，那我们的舞台可以往下降，会到厅外，所以等一下还有2件事情。等一下我们厅外有那个动线，大家可以领取电影的海报，同时也欢迎跟麦导拍照，我们工作人员都会协助，欢迎把手机或相机给我们，可以帮大家拍。再次大合照哦，好，来，那我们请麦导跟熊吉拉站到这边来。好，麦导来。好，这一颗是什么？知道哈？金刚力哈，不是槟榔哈，黑熊不吃槟榔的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喊1、2、3，大家讲黑熊来了 ，Give me 5啊！你要用左手，右手可以比成5，然后往前推啊！来，1、2、3，黑熊来了 ，Give me 5。再一次好吧？再一次，好，来，1、2、3，黑熊来了 ，Give me 5。OK 吗？再一次，好，黑熊来了 ，Give me 5。OK， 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我们等一下厅外见，谢谢。好，我们请麦导跟熊吉拉回到舞台这边，好，等一下那个要降下来的小心，好，来，好，这个影厅很厉害，真的有舞台效果。好，大家可以慢慢往厅外移动，不用急哈，楼梯比较陡，我们厅外有动线可以排队，可以领取海报以及跟麦导还有熊吉拉合照，好。我在直播我在直播还往下喽。好，今天看了真的是很过瘾，这荧幕真的是超大，我也觉得音响好好看得身临其境的感觉。那最重要是真的感谢很多人一直在支持我们，支持黑熊来了，支持 MIT 台湾志。看到这么多人的支持，让我们感到非常非常的窝心。人家一直在降，也觉得台湾的保育一定能够成功的。我想这个是一个保育的种子，可以一直传播下去。希望台湾的人都能够加油，台湾黑熊也能够加油。音乐 Tina 在很远很远的地方跟麦哥问好。真的 Tina， 谢谢。这音乐是送到美国的，是一个非常专业，常常帮好莱坞电影在做配乐的 Tina 黄倩婷哦。那她我给她的时间非常的短，她做出非常非常棒的音乐哦，让整部片子能够增色不少。真的非常谢谢配乐师，就是 Tina。相信以后我们还可以再听到她的音乐。不然，那这个乐团这个音乐是原创的，那有欧洲的乐团，像布达佩斯的乐团都有来配乐哦，所以是非常非常的棒，加油！好，结束成功。